大家好，我是猫叔。分享一款西餐厅里的黑椒牛肉面，原料的详细配方会在视频的结尾和大家分享。准备一块牛里脊肉，改刀切成长约3厘米的条状牛柳。切牛柳一定要选好的部位，这样做出的牛柳才会嫩滑。把切好的牛柳装入空碗中，撒上一点点迷迭香碎。迷迭香能够去腥增香，再放一勺黑椒酱，黑椒酱本身自带咸味，所以不需要放盐。把牛柳拌均匀，拌入味。切几片洋葱，洋葱切成粗条，小玉米仔斜刀对半切开，青红辣椒去籽，切成粗丝。锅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开火把水煮开，放入一勺盐增加底味，放入一小把意大利面，我选用的是0.5号的意大利面，只需要煮8至10分钟，意面煮熟捞出控干水分，小玉米焯水捞出，热锅放入一小勺橄榄油，轻轻的晃动锅身，让油均匀的受热。把腌制好的牛柳逐一的摆至煎锅里，煎至3成熟时，翻另一面再煎至3成熟。开中火，撒入切好的洋葱，淋入一小勺的白兰地，再撒入青红椒丝，放入焯过水的小玉米，最后再把意面下锅，翻炒两下，加入一勺黑椒酱，翻炒两下。出锅装盘，用罗勒叶点缀即可。黑椒牛柳炒意面制作完成。如果你喜欢我的作品，请帮忙点赞、评论、加转发。开始技术总结：西餐简单易学，最主要准备好配料。黑椒牛柳炒面最主要的调料是黑椒酱，选好的黑椒酱。牛柳选牛里脊肉制作，口感更好。意面根据面的粗细选择对应的时间。黑椒牛柳炒意面总结完毕。关注猫叔食堂，为你解密更多的美食。